当前版本吉吉国王在职业上会是怎么样？季前在成都 AG 对阵 KSG， 在第二局中出尘最后位秒选了吉吉，把解说都震惊了。嗯，爽了。接下来看本局吉吉状况，开局 AG 直接反蓝骚扰，给到吉吉安稳刷野，蓝板可以拿下来。哦，这个冷却还帮着交了个场，一分钟河道零。没有此时露露拿下河道零，吉吉才赶过来，看出吉吉刷野是真的慢。吉吉安稳四级后发现脆皮张飞，猴哥简单扑一下鲁班大师，再给你拉过来，拉过来之后猴子再硬锤，又把张飞给锤死了。哎呦，这一下、哎、哈哈哈，可还行。你可知何为当头一棒，这四级一套拳技能打谁，谁都得死、啊、哎，那个露了过猴，当前吉吉状况一套技能后就废了。三分半，露露对吉吉蓝有想法，吉吉可不受这鸟气，上去一棒惩戒拿下，伤害就秒不掉了，是印记伤害。六分钟，中路发生团战，哎，这边开到了冷轩，冷轩这个位置又被拉。机智的吉吉知道当前不宜团战，收个小兵，潇洒离去。六分半，队友继续干扰露露蓝区，无能为力的吉吉仍然在偷偷发育。八分钟，队友再次干扰蓝区，吉吉仍在发育。时间来到十分钟，此时吉吉经济全场第一，吉吉上去就是一棒可以打掉了个盾。接下来吉吉主场前方高能，确实很便宜这套装备，这套装备价格确实低点。哎，但这波有危险、哎、马可波罗想秀他猴哥名刀跳过再走，这边的话将咱大招没给到，吉吉可不受这鸟气，再来没二的时候确实就是高。哟，这边又留了一个出神，这个位置又被留住了，跳棍能够走开，但是马可波罗看把吉吉欺负的哈哈哈。发起进攻，看艾斯想开想开，哎，想开想骗技能，拉到两个这边刀，不好，这血条瞬间没了。猴哥冲进去硬扛，不是吧，自己要没了呀，有复活，他这个地方是想为团队贡献更多的时间。是我吉吉不行了，还是出尘不行，哈哈哈。当然在吉吉率领的队友下成功被队友带飞，奖励自己一个跳棍，哈哈哈，还好队友懂事，不然我吉吉可受不了太多气。